难道就是传说中的决战紫金之巅？啊，我在哪儿啊？追光纪元追求的是媲美真实的体验，完成任务就可以退出游戏了。找到可攻略对象，测验真可以，并达成恋爱结局。小奶狗，过来替我更衣。万一人家是女孩子？小小，你到底喜欢谁？哇，这游戏可以啊，这么聊。我一直在寻找一个姑娘，她一直在我记忆里，但好像只有我记得。小小，我真想一直跟你在一起。殿下，我接近你确实有速度，可你能喜欢我？艾拉，我以后会好好保护你，尽我所能去照顾你。其他对象的好感度都一直在涨，但是赵晨毅的一直都是零。心有灵犀，到底是一件很难的事儿。他爱的是我，他只能是我的。四皇子窝藏朝廷余孽，你一个小小的宫女竟敢谋害太子，他却不背着我做了这么多事情。权力吗？混蛋吗？小心！这次换我来救你吧。路人甲戒指，我们每个人都跟天上的星星一样，只有努力的发光，才能让别人看到我们。你是我最爱的，我愿意为了你做任何事情。不管你有没有喜欢我，我真的要走了。小强。